太感动了，还给我小费呢。上个礼拜我第一次干家具安装，然后是帮2位老人装的鞋柜。这鞋柜的门现在有点问题。我上个礼拜临走的时候跟两位老人说，有什么问题随时给我打电话。是2位老人挺包容我的，而且也没有对我发脾气。说实在，内心里是挺感激他们的。今天他们给我打电话了，我就去上门给他们再做一下维修。到了这个熟悉的小区了。今天就上门维修一下，希望快点搞定吧。哎，到了哎！我现在到2位老人居住的楼下了，他们正在楼上呢。等一下去叫门，先拿上工具。今天就带这么多工具哈，上次没有用完的螺丝钉也带过来了。开门等我了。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。看到吗？这2个抽屉开着还是很顺畅的。开关的时候柜门就稍微有点硬了，显得不那么流畅。半个多小时把鞋柜给弄好了，然后厕所里面有个柜也有点坏了，他们把那个配件买好，把它修好了之后，2位老人还给我拿了一些小费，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是我自己确实是不好意思要的，但是他们在那边嚷了半天。另外嘛，他胳膊也不太好，前2天他们出去玩，参加婚礼，还拿了一些零食，太感动了，还给我小费呢。本来最开始帮他们装这个家具就发了5个小时，我自己挺不好意思的，然后今天就特意上门给他做一下维修嘛，他也给我打了好几次电话了。另外一个，他厕所里面有一个小柜门也坏掉了，配件他都买好，然后我就把它装一下就行了。这2位老人的所作所为，我真的好感动啊！我就跟他们说了，以后有什么问题你就给我打电话吧，我就随时就过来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喜欢的朋友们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。